大家好，这里是蔡楚凡。今天要给大家分享的一道菜是椰香味的咖喱炒饭。先准备一些配菜，热锅放油，先把午餐肉丁放下去。闻到蒜的香味之后，把洋葱末放进去。不要把胡萝卜丁全部放进去，剩下一点点。放一块牛油和配菜一起翻炒，味道会更香。咖喱和椰奶的味道融合在一起的香味很浓郁。煮到这种粘稠的状态的时候，就可以把米饭放进去。这时候不用着急，慢慢的把米饭翻炒就可以了。这时候把剩下的胡萝卜丁放进去翻炒。用筷子翻炒，米饭不容易粘在一块。炒到你看不到有咖喱汁的时候，就可以出锅了。把米饭倒扣往里面盛出来，咖喱椰香味特别浓，这样的炒饭不会太油腻。最后撒上一些白芝麻，大家可以去试一下这个做法，你一定不会失望的。喜欢这道菜的朋友，记得订阅我们频道哦，我们下期见。